再来我们看一下第10题。第10题等于在复习直线方式的题目哦。好，这个期中考试应该也会考哈。来，注意看一下怎么算。这个题目虽然要我们写参数式，但是你要先把直线方式算出来。仔细听了哈，如果你忘记的话，希望我在讲解的时候，如果你还记得哈，最好通过 P 点1负2跟这个直线垂直。所以我要假设直线。请问你跟直线垂直的话，还记得怎么假设吗？平行的话 ，x、y 的系数会相等吧？那如果垂直的话 ，s、y 的系数会怎样？要相怎样？互换。再来呢？正负要换，系数要对调，正负符号呢要编号。谁的正负符号编号 ？y。所以假设直线写成 s 减2y， 那看成2s 加 y 等于 k 好了，或者是加 k 等于都可以。假设直线等于2s 加 y 等于 k， 然后把 P 点怎么样带进去，我就可以找到 k， 所以是2减2等于 k， 所以明显的 k 等于多少？0。所以第一个我找到我要的直线，就写成2s 加 y 等于0。我找到我的直线方式了。接下来你要写参数式。那你要写参数式的话怎么办？我们刚刚讲，我要写参数式，是不是要有一个方向？一个方向向量，还有一个点。我现在没有方向向量，但是我有没有点？有。我们在讲向量的时候，如果给你方向给你点，我就用方向向量跟点来写参数式。可是像这种问题是在我们在第2章所讲的，它并没有讲到参数式，所以我们就从第2章所讲这个概念来写参数式。注意看老师怎么写啊？一般我们先看 s、y 的系数，系数比较大的令它为一个常数 t，2s 加 y 对不对？谁的系数比较大 ？s 比较大，所以我就令 s 等于 t。从这里 s 如果等于 t， 请问你 y 会等于多少？移项一下 ，y 等于多少？负2t，对 ，t 为实数。好，那就把它的参数是怎样写出来了？看得这意思吧？那你说，老师，那如果是3s 加 y 呢？一样 ，s 等于 t，y 就等于 t， 负3t。可是如果2s 加 3y 呢？那怎么办？一个2s， 一个 3y。2跟3通分是几倍？6倍，对吧？是不是6倍？所以你可以令我的 s 等于几 t？ 如果令它等于6t 的话，我应该是等于3t 啦，因为3t 乘以2的话就是 6t 的嘛。那加 3y， 那 y 就可以找出它是几 t 的。所以如果它们的系数啊，一个大一个小，那另外一个是1的话，那就比较大那个取当的 t 去做移项。可是如果两个系数不一样，但是它都不是1的话，那我就取这两个系数的最小公倍数。然后，如果这是我刚刚讲是2s 跟3y 的话，最小公倍数是6，所以2s 的话，我要乘以多少等于6？ 3，所以 x6令它等于几 t？3t， 用这种方式来定。而且在这边，我们顺便观察一下这个参数式，这边有没有点的坐标？我们刚刚的参数是不是有 s0 加 y0？ 这里有没有 s0 y0？没有，没有的话，表示 s0 是0 ，y0 是多少？0，所以它一定通过一个点的坐标就是0 0，有没有通过原点？顺便看一下，2s 加 y 等于0 ，s 等于0 ，y 是不是也等于0？有通过原点。方向向量多少 ？t 负2t， 所以方向向量多少？参数是方向向量 ，s 等于 s0 加 at，y 等于 y0 加 bt， 所以方向向量 x 坐标多少？不会看吗 ？t0。at t 的系数是 a，bt t 的系数是 b， 所以 x 的系数 x t 的系数就是1，y 的 t 的系数多少？负2，所以方向向量是1跟负2， 1跟负2， 1跟负2。回头看一下1跟负2，这是多少？2跟多少？1。再回头看一下，这是1跟负2，有没有发现一个特别？这个直线的方向向量是1跟负2，它却是这个跟它垂直的
x 的系数跟 y 的什么系数。所以你如果把握这个原则的话，以后如果他直接让你写参数式的话，方向这样1跟多少？52，直接看出来哈。你先把它补充一下，我们等会看我其他题目再跟各位做详细的说明。